我再先看一下一个照片哈。其实这个第6章讲的很重要的一件事就是5饼2鱼啊，就是一个当耶稣看到很多人跟从他，但是没有吃的。你注意，其他的福音书里会讲到说，耶稣为什么做这件事，做了一件神迹呢？因为耶稣心里有一句话说怜悯他们。你注意，怜悯他们就是爱他们，关心他们，怜悯他们，然后他就开始要做这件事情啊，我就不谈了啊。那我今天的重点不是谈这件事情，而是谈这件事情之后发生的事情。那么结果呢，真的他就5饼2鱼，用这个孩子手中的5个饼2个鱼，就喂饱了5000人。你知道，当这件事发生之后，那发生了什么事呢？很多人就聚在一起了，他们觉得哇，耶稣好有能力啊！你看，耶稣在我们没有求他的时候，他就看见了我们的需要，啊，那多么好啊！耶稣多有能力啊！耶稣都知道我们需要，我们饿了他就给我们吃的，那多好啊！那这样我们要商量一件事吧。所以他们不只期待耶稣给他们5个饼2个就是那个鱼和饼，他们期待更多的东西，所以他们就在一起来议论。我们一起来就读这段圣经哈，约翰福音第6章第14到第15节，我们一起来读哈。众人看见耶稣所行的神迹，就说：“这真是那要到世间来的先知。”耶稣既知道众人要来强逼他做王，就独自又退到山上去了。我想，其实在这里，他们看见了耶稣所行的，满足他们的需要。其实，如果你看我们今天的世代，弟兄姐妹也是一样的。我们今天可能有很多的就是很多物质上的你的渴望，很多你期望得到的东西。也许你经过了好多次，也许你祷告，神也真的给你工作，给你祝福，但是你会发现你还有更多的期待，想要耶稣为你做。其实这里头其实就很像犹太人。当犹太人看到耶稣这么大的能力的时候，他们第一个想到的说：“这真是那到世间来的先知。”你知道这个意思什么意思吗？他这里讲的意思实际上是指犹太人一直盼望的，有一天神应许摩西的那一位先知来到这个地上来救他们，因为他们当初的这个犹太人的状况实在不好，他们被罗马帝国统治在地方，他们不但政治上没有权利，他们经济上收拾也很重，他们经济上非常的贫穷，所以他们期待的，好像那个曾经在他们的列祖在那个埃及被压迫的那个状况，就差不多就像他们今天在罗马帝国的统治底下一样，所以他们渴望上帝就像兴起摩西一样，兴起一位先知来，把他们从这个苦难的被人压迫当中解救出来。所以呢，他们就做了一件事情，他们就觉得他可能就是了。既然他是上帝派来的，那我们何不来想想办法吗？逼他，强逼他做王。但是事实上，你如果读约翰生命记第18章第15节，上帝应许摩西的这句话是这样写的，我们一起来读哈。耶和华你的神要从你们弟兄中间给你兴起一位先知，像我，你们要听从他。那这个说话的这个人像我是谁？像摩西吗？是摩西。但是有一件事情，以色列人可能他知道，神要从你们弟兄，就是从以色列人中间兴起一位先知，像我。但是你后面这句话，他们可就不听了。你们要怎么不是要听从他，不是他要听从什么？你，以色列人让上帝来的这些先知来听从他，来满足他的期望，而不是来。既然你觉得他是先知，你就应该听他啊，不是你去强逼他做你期待的事情。
其实第6章进入了一个信仰的转捩点。我提出来说，这是个转折点。以前人求耶稣的时候，耶稣都基本上满足人的要求，但是从第6章开始，耶稣要做一件事情，耶稣不会按照人期待的再往走下去，耶稣要走一条不是人所期待的道路。其实这也是我们信仰的一个很重要的转折点。我们信耶稣，是希望耶稣满足我们的需要呢，还是我们顺着耶稣来完成上帝的期待呢？很多基督徒的生命到这里来跌倒了，没办法再走下去，因为很多基督徒的生命还是停在犹太人的那个里边，犹太人的那些犹太人的里边，他说什么？既然他是先知，那何不按照我们的心意把他当个王，利用他解放我们吗？啊，把我们从这个黑暗当中，把我们从压迫当中、困难当中解救出来吗？这就是犹太人的光景，其实也是神今天对我们每个人所讲的话。如果你把我当成神，你就得跟从我，不是我跟从你。也许当你刚刚信主的时候，你有需要，就像以前神满足我们，神知道我们，但是神不会一直这样不断的满足下去，因为神知道，就算他这样一直满足下去，我们的心还是不够的。那么其实人这个困境在哪里呢？有一个人把人内心的世界，包括我自己，我想一想，其实我们每个人信主都是因为有一些自我的愿望的。包括我们期待平安，我们期待更好，我们期待上帝保守我们，保佑我们的工作，保佑我们的婚姻，保佑我们的改变我的脾气。其实我们都有这样的渴望。那这个渴望里面到底是什么呢？其实是个自我的东西。你如果很多东西都是自我，但是神不是让我们没有自我，而是神有一天要改变我们。那我们去看一个人，我想这个人大家可能都。有人知道吧？马洛斯理论，大家知不知道？需求层次理论，他是一个纽约的哲学家，但是你知道他是犹太人，他是在布鲁克林大学的一个心理学家 ，sorry， 他有一个理论叫生存需求理论。他说人的需求是个层次的，人的需求是有层次的。那么他就有这么一个图。他就说，实际上人最低的需求就是要吃的嘛，对不对？人渴望有吃的有喝的然后其次人家希望有安全不要不安全。然后呢，人开始有社会的需要，有人跟人交往要交往。然后在交往当中，人渴望被尊重得到尊重。但是最高的需求呢，就是自我实现。人期待实现自己在这个社会上的目标和地位。实现自己所期待的明白？当然，这个理论后来面对很多挑战，因为这个理论有很多特例。那么他原来的想法是说，第一个满足了才能进入第二个，第二个满足了才能进入第三个。其实不是这样子的。你看，有的时候人为了前面一个可以放弃第二个，下面你觉得会有吗？如果他觉得是对的，会放弃。对于一个女孩子，我觉得你记得我们以前在青岛时候年轻的时候，我们年轻时候穷家里，那么就一个家庭收入很低嘛但是你有了这个钱，做这个就不能做那个，所以我们青岛的女孩是特别有名的，为了穿衣服就可以吃的很少，对不对？就是为了漂亮吃的很少就是他们就觉得是可以的，人为了一个更高的实现一个目标，可以舍弃一些低的，甚至是需求，甚至把生命都摆上，有人这样做的。所以呢，但是其实人内心他说出了一个很重要的这些需求。其实人最高的需求就是实现自我的目标，明白？这个是他道出了人心里的最深处的那个欲望是真的。
这倒是，至于这个次序啊，是不是这样，那不一定。但是人确实有这些需要，所以他是很有名的这个一个心理学家，因为他道出了我们内心深处的欲望。弟兄姐妹，这是什么样一个人呢？这是一个基本上不知道、不承认有灵性世界、不承认有神的这么一个人写下的。那么到了中国人眼里，这个东西就变成什么了呢？你看看，中国人一看就懂了。中国人为什么会懂啊？中国人把它给演绎了，把它物质化了全部变成吃了。中国人厉害不厉害？把它变成吃了。你看基本的最基本的就是你饿还是不饿再一个层次是你吃饱了吗？再高一个层次是什么？你晚上回家吃面好不好？再往上层次要不要加个菜？再往个层次是什么？今晚上到不到饭店吃饭？但是中国人把它弄成了一个完全物质的比喻，当然这是一般人来随便把它解读这个。其实如果你要看见我们人最终跟神争夺的就是这个东西，到底你想要实现你自己的欲望，你还是想实现上帝在你生命里的欲望、期待？基督徒最终生命的分裂点就在这里开始了。你到底是期待上帝用你实现他在你身上的期待，还是你以期待利用上帝来达到你自己的期待？这就是当初犹太人众人所要耶稣做的。当耶稣坐过去的时候，耶稣说退出去，耶稣不接受他们，不再给他们这样的一个不按照他们所要求告的来完成。那耶稣为什么这样呢？我们往下看，他们要什么呢？我们看他们要来吃我们来看6章28到27节，我们一起来读耶稣回答说：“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你们找我，并不是因见神迹，乃是因吃饼得饱。不要为那必坏的食物劳力，要为那存到永生的食物劳力，就是人子要赐给你们的，因为人子是父神所印证的。”耶稣基本上他要讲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的时候，那确确实实是很重要的话。他说呢，你们今天为了得到饼吃，你们劳碌，你们奔波，你们来到我的面前，但是今天我不给你。我用这件事情来告诉你一件更重要的事情。他说不要为那必坏的食物劳力，要为那存在永生的食物劳力，就是人子要赐给你们的。弟兄姐妹，很多时候我们读圣经的时候，我们觉得是耶稣说话很绝对不要为劳力。那你的意思是不是不要我们工作了吗？那我们天天吃饭不都是为这个吃？那一天3顿饭不吃，那你这意思什么意思？那不是对不对？那不干活了，那我们只干祷告只读经，那是不是这意思？很多人读经就读到这里面，其实耶稣不是这个意思。如果你读耶稣这个话的意思是，你有没有把你的生活让耶稣进到你生活里去，让它变成你永恒的事物？不是你不做现在的事。如果你好好的读传道书，你好好的读箴言，那说得很清楚，手懒的人就不能吃不到东西，因为你懒，你不勤奋。那你说耶稣的意思什么意思？耶稣的意思是要给你双重的祝福。我爱你，我怜悯你，我知道你有这个需要，不错，但是我要给你更美的永生的食物，明白？那你说我怎么才能把它变成永生的食物呢？我怎么才能在我必须吃饭、必须工作，也要必须得老板还得要活着，那怎么才能呢？把上帝的目的加进去。也
上帝给你的机会让你做一个商人，挣很多钱，但是你有没有用你的钱达成上帝的目的呢？也许上帝给你很多机会让你接触很多人，让你当老师，你有没有把福音传给别人呢？不是上帝拿走我们在地上所该做的，而是这些该做的过程中，你有没有把上帝的目的，上帝要给我们才能，给我们金钱的目的至终的目的就是领人归主，你有没有实现出来呢？还是只是浪费了，我就花费掉了，我爱干什么干什么，我有接触人，叫人家都说我好就行了，保持我的工作就好了，实现我的想法就好了，我比别人高一等就好了。上帝说不要为那必坏的事物劳力，你不要只为那些已经坏的东西劳力，你要把永恒的东西加入到你生命里头，你才能有价值和有意义。阿门。今天上帝要挑战你和我，也许你是基督，你是不是基督徒，但神依然要挑战你。神不是说信耶稣就是什么都要完成我的，按照我的想法去做。No， 信耶稣就是把自己放下来跟从耶稣。阿门。是真的，只有这样才能有真正的喜乐，真正的价值，才有永恒的意义。信耶稣是很简单的，信耶稣的过程，更新的过程，就是我们愿意放下我自己的目标，来把上帝的目标当成我的目标的过程。所以庄牧师说是革命的过程，那不是革人家的命，是革自己的命啊！不要是革别人的命啊！是真的。第一步，实现上帝的目的，这个转折。信耶稣是这样。第二步，我们来看继续的讲下去。耶稣继续讲下去，你怎么来实现呢？耶稣其实在这一段经文里，他讲了3次：“我是生命的粮。”可能更多了我读到大概这一段第6章这一段里面，他讲了3次：“我是生命的粮。”我们一起来读6章35，我们都基本上集中在6章和6章前面的经文里面我们一起来读，我们一起这个请大家大声的记下耶稣的这是他自己说的话我们一起来讲一起来读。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第一，我们要讲生命的粮。耶稣说生命的粮，他不只是指到给我们一些物质的东西，他是更指到给我们一些物质更高的东西。我曾经讲这篇道的时候，我讲过，当耶稣开始不给你物质的东西的时候，实际上是耶稣想要给你更高的、更好的东西的时候。但是你不知道，你如果不改变自己的这种欲望需求，你就一直在物质界，你来追求上帝，那你有一天你会觉得上帝没有满足，上帝不会给你。而当你开始真正去发现你生命的粮是需要上帝那里才能给你的时候，而且不饿，而且不渴的时候，你才能真正经历到信仰的真实。弟兄姐妹，他说完我是生命粮之后，他接着说了一句话，这句话非常重要。他说：“到我这里来。”你光知道他是生命的粮，你不到他这里来，你能不能得到你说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必定不饿。圣经是不是这样讲的？圣经没有这么讲，圣经中间加了一句话，说到我这里来的。什么意思到我这里来呢？弟兄姐妹，什么意思到我这里来呢？你知道很多的时候
我们基督徒，包括基督徒，包括非基督徒，还是特别是我们基督徒，有的时候我们常常喜欢到神的事情那里来，啊，对不对？我们常常喜欢做上帝喜欢的事情，这个很好的。甚至我们常常喜欢读圣经啊，到神的话语那里来，很好的。但是如果不通过圣经，不通过做这件事情，你真的跟上帝建立那种亲密的、有位格的关系的话，你还是没办法到他那里来，你还会饿，还会渴。甚至耶稣举了个例子，绝对的例子了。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哈，我们一起来读哈。那前面5章39节到40节，他说：“你们查考圣经，因你们以为内中有永生。给我做见证的就是这经，然而你们不肯到我这里来得生命。”上帝不只要我们做事，上帝也不只要我们去读他的话。上帝说：“孩子，来，我是那位有位格的神，我是一位你的父亲有位格的神，我可以跟你谈话，我可以引导你，我可以带领你，我是有位格的神。我要你到我这里来。”你说怎么到耶稣那里来呢？一个人他信了主，他怎么知道跟耶稣建立那种位格关系呢？弟兄姐妹，很多的时候我们需要一个过程。当你读圣经的时候，如果你真的就去读啊，有的时候我们就去读啊，哎，这是好的，这个圣经是上下文是什么样，前面说什么，后面说什么啊，这篇经文别人怎么解经的啊，我怎么有问题，这个都是好的，哎，这个是不够的，因为这种读经很容易把你自己当成一种主体的。你觉得你有权利，你有资格去了解的。你如果读经的时候开始说：“神啊，求你借着圣经对我讲话”，明白？你就开始把它当成有位格的神了，而不是这是讲的什么呀？这不在理呀。那你还是神，你还没有到耶稣那里去。你也可以那样理解，但是如果你真的把神当成神，把他当成有位格的神，你开始呼求神说：“神啊，把你的话解开，告诉我，你在说什么？”那时候你才可能明白什么。所以我常常读圣经的时候，我跟弟兄姐妹说，你要再把他当成有位格的神，你不但是说让我读懂圣经，而是对他说：“神啊，对我讲什么？这句经文，你这句话到底对我有什么意义？”不是读完，这家伙根本不像上帝所说，那家伙很差劲，都读给别人听。哎，有位格的神啊！当你在单位上工作的时候，当有人气你的时候，当你那个一个问题解决不了的时候，你第一个想到就是神啊，帮助我，我爱你，让我能够经历到你，让我知道你是跟我同在，给我智慧。阿门。当吵架了，家里都不可开交的时候，家里困难的时候，这恨之不行的时候，对神说：“神啊，我需要你，你是我的神，我要你帮助我，我要你成为我的力量。”那才是有位格的神啊，弟兄姐妹，那才是到耶稣的面前来啊！要不你要上帝干什么？如果上帝跟你一样，他天天都得跟着你走的话，那你要上帝干嘛？你自己走好吧。如果他是上帝，他深爱我，他就知道我们内心的需要，比我们还知道，明白？如果他深爱我们，他走的这条路看起来我们不舒服，但是还是对我们最有好处。你有没有到耶稣面前来？
你还是只到了那个话语的面前，你还是只到了那些事情的面前，你还是只到了那些别人说什么的面前，你跟耶稣没有真正的关系。第二个，他讲一句话，我起来读6章第51节，我们一起来读啊。我是从天上降下来的生命的粮，人若吃这粮，就必永远活着。我所要赐的粮，就是我的肉，为世人之生命所赐。耶稣说，你要到我这里来，还要做一件事情。你光来了，还要做一件事，你得怎么样吃？那吃的时候，你要靠得很近啊！弟兄姐妹，你吃，你那个亲密的关系是很，然后还要吃。但这句话吃就很难理解，上帝怎么会让我们去吃他的身体呢？那肉其实那不是那个意思，那是灵里的吃，灵里的吃，不是肉体的吃。你不要理解成肉体的吃。我们去吃主喝主，就跟他那种亲密的关系，就是离了他你就没办法，没地方吃啊！你灵里是枯干的，我们灵里是枯干的。那么怎么吃呢？圣经说叫人活着的乃是灵，肉体是无益的。我对你们所说的话就是灵，就是生命。你注意其实很多时候我们读耶稣讲话，我们说肉体怎么无益啊？那都有点意思。耶稣说算作无益，没有用。其实他是从2方面讲。第一方面讲，如果神的灵不在你里面，你可以忙活，可以做很多事情，跟上帝没有关系，所以是无益的，是指这个意思。我们的生命也可以做，就像不信的人到处跑，东奔西跑，但是无益的，就是跟上帝你没有完成上帝的心意，这个无益。不是说你不需要，需要。第二个无益是什么？将来是无益的，不算数的，将来在永恒里头没用的。但是你说什么样才是生命呢？耶稣的生命呢？我对你们所说的话就是灵，就是生命。常吃主就是常读他的话语，听他讲话。你说光听他讲话吗？我不是说你光听他讲话，不是那种研读式的，只是研读式的，而是真的有位格的讲话，明白？有位格的讲话。把他到他那里来那种讲话，听他讲话，听他对我们所说的话，把圣经上2000年前对众先知说的话变成对我们今天所说的话，那只有圣灵才能做的，明白？弟兄姐妹，你到底为什么活着？神今天到底吃的天天是什么东西？你到底走到了哪里去？你每天到了哪里去？也许就是到了上帝为你做的那些事情上，只到了神的话语里去也是不够。你要到了上帝真正对你说的话那个程度里头，你才行。说了话就行了吗？怎么才能变成我们生命的食物呢？我再到前面1章，约翰福音第4章34节，我们一起来读耶稣说：“我的食物就是遵行差我来者的旨意，做成他的功。”一个人生命成长，人生命不成长，跟神没法讲。除了他有了上帝的话，上帝真的对他说了，上帝借着圣经安排他，让他明白了神的话，但他不去做，不遵行。只有神的话不去行，上帝说你不要这样，不要那样。I don't care。我说一套，我听一套，但是我做的是什么？另一套。你知道，在基督徒信主久了有一个很坏的毛病，就是以为知道了就以为就可以成长。No， 知道了可能更糟。知道了可能，如果知道的多而不去行的时候就更糟，因为你知道多了，你有一个误区，你以为你属灵了，其实上帝说你去行爱我的就必须遵行我的命令你得去行你不去行的时候，那知道那东西对你没用
行了才能变成食物。有的人哇，这个脑子一堆，可是不行，不爱主的教会，怎么破坏教会他怎么干，不委身，不靠近主的身体，不遵行神迹，这不行啊，弟兄姐妹。所以弟兄姐妹在这里说，圣经说，你得听我的话，听我的话是到我这里来，不是根本不到主那里来，自己翻翻圣经，觉得自己怎么样理解就怎么理解，不行的。要亲自要那位主到底对你我 personal 讲什么，因为他是那位 personal 有位格的神。不是做成耶稣给我们做的，不是做成他自己想要，但是做成神想要做的。所以弟兄姐妹啊，约翰福音第6章是一个转折点。从此之后，圣经说了一句话啊，我们一起来读6章66节。哇，这个好像666一样啊，66节哈，我们一起来读啊。从此，他门徒中多有退去的，不再和他同行。从此，从那件事开始，他门徒中多有退去的，不再和他同行。当人看见上帝做的事情跟自己做的事情不 match 的时候，人就不要上帝，人选择继续走自己的路，还是走这个看得见的、属这个世界的，期待着有自己的欲望，不断的满足自己的欲望，把上帝从他们的生命中拿走。今天神要挑战我们，你知道，当神看着这些人退去的时候，上帝说了一句话，他就问那些犹犹豫豫的门徒啊，那个门徒也犹豫，看一边看着主，一边看着这门徒，原来跟着耶稣几千人，陆陆续续都走掉了。我在想这句话，我以前讲过这句话的经文，不过我今天再讲。耶稣问了一句话：你们也要去吗？你能懂耶稣讲这句话是爱你多么的爱我？你以为耶稣不怜悯他们了吗？你以为当初那个耶稣变了吗？原来看着他们没有吃的，耶稣就怜悯他们，给他们5000人吃饱。如今耶稣看着他们，耶稣想要把最好的给他们，但是他们却不接受，不相信。耶稣的怜悯比那个更大，从来不变。因为耶稣知道，人最需要的是里面的东西。你们，我能想象耶稣的悲哀，耶稣的沮丧，耶稣的叹息。我想给你们，可是你们不要，你们只要你们以为对的东西，你们不要上帝以为对的东西。今天也是对我们每个基督徒的挑战。你们还跟从我吗？其实上帝非常的爱我们，上帝渴望的是满足我们最深处的需要。上帝渴望的是让我们今生所经历的这一切变成永恒的祝福。上帝渴望的是给我们是最美、最好的，因为他知道我们内心的痛苦，他知道
我们内心的纠结。上帝渴望的是让我们建立跟他有那种位格的关系。他是神，他不是一个理论，不是一个道理，不是一个规条，不是一个要求，他是神。是让我们今天经历要医治，要神为我们找工作，改变我们的婚姻，改变都好的。但是如果我们借着这件事情跟神建立那种位格的，到他那里去，我们的心还是恶的，明白？我们的生命还是没有办法成长，还是小孩子。神给我们那些东西，但是神不停在那里，只给我们那些东西，明白？当神今天没有给你的时候，我中间我也知道，是神要把更好的给你的时候，你是继续的跟从他呢，还是继续的选择自己的路呢？走自己期待的道路？神爱你。我们宣道会有一个牧师，是我们的创会牧师，叫 AB6， 是宣信。他的一生为神所用。当他到老年的时候，他写下一首歌。其实不是恩赐不重要，不是医治不重要，这些都重要。但是他要问我们：你到底要的是什么？要那位主自己有位格的神吗？当你感觉不到的时候，你还要他吗？好，我们唱这首歌，请 Kelly 来，Kelly 帮我们弹琴，好吗？大家如果你会唱嘛，就一起唱吧。思想神今天对你讲什么？我们一起起立。前所要是祝福，今所要是主。前所平时感觉，今靠主言语；前所要是恩赐，今要赐恩主。前我寻求医治，今要主自己。前是自己做工，今靠主做。前我欲用主，今让主用我。前我寻求能力，今要全能主。前为自己劳碌，今为主而活。前我盼望属主，今知主属我。前我等将熄灭，今照耀光华。前我等待死亡，今后主再来。我一切的盼望，安托主安慰，永远高举耶稣，赞美主前，一切在基督里，终身我一切。是的，主啊，耶稣，我的神，我爱你，开我们的眼睛，让我跟你们建立真实的关系。主，谢谢你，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